我明年毕业，准备从你这里买猫呢，怎么才1年就不干了？我看你2、3年了，你倒在了我即将毕业这1年。这个叫归零的小伙伴，兄弟，你都还没有找我买猫，我必须得干，我都还没有挣到你钱呢，我怎么就能倒闭了呢？我啥时候说我不卖猫了呀？我只是想表达，卖猫不挣钱，虽然现在很卷，但是我也不能丢掉我的铁饭碗啊！今天呢，发条视频必须得来澄清一下，因为有很多人都在说，还想找你买猫呢，不干了，真不卖了，不卖了可惜了，得继续卖呀，兄弟，你的钱我还没挣到，我必须得卖。今天主要是告诉大家我后面的一个想法的一个规划是怎么样的。首先，第一，卖猫确实是现在不挣钱的，很卷，太卷了。他们3个也有发言权，我问一下你们3，好吧？来，小邓，你先说一下，你还想不想卖猫？小邓，太卷了，太卷了，卷的都吃不上饭。来，张东东，你说一下。不想卖猫了，那活体新规太难受了。1个月的猫卖出去，第2个月猫选完了还能申请退款。来，我告诉你们一个事儿啊，我先这个事先不说。吃瓜，你们绝对能吃到瓜，能证明到你们的瓜，好吧？来下一个，小青说一下。不想卖了。为啥？太卷了呀！我看你那个评论，你视频里面有好多人说我们可以去搞用品啊，我感觉用品也挺好的，用品也挺挣钱。确实整用品也还行啊，昨天不是带了1场吗？对啊，还可以，就是比卖猫挣钱。确实实话，兄弟们，卖用品我还没有卖活体那么累。因为活体需要去做售后，做活体的售后是非常难的。你像刚刚张东东所说的，卖一只猫出去1个月了，还在申请退款，都过了咱的质保期了。现在走的是平台，涉及到很多扯皮方面，哪怕这个活体不是我导致的原因，他也来找你。包括店内的损耗也非常之大，就是你们看不到的地方，潮汕这边没有地暖。不像东北有地暖，地暖的话比空调便宜多了。空调我们每间屋子只要有猫啊，人也要开啊，都会开着空调。房租还有猫砂，1个月用的猫砂的那个量都吓得惊人。猫咪还有一个死亡率，你稍微没照顾好它就嘎了，收回来也需要本钱吧，这也是一笔不小的钱。还有吃猫粮，还要请人员照顾它，所以等等这些方面，我决定将这个活体盘子，不是说我不做了，我只是把这个活体盘子我把它缩小，从这么大一个盘变成这么大一个盘，然后其他的盘我把它变成咱的用品。我双11带了1场，双12昨天带了1场，在我心里面啊，在我自己看来，就是首先第一比猫挣钱，第2很有发展空间的。因为用品的高度它不仅限于此，但是活体的高度就在这，用品它可以冲到很高很高。但是想买猫的朋友们啊，咱们现在干活体干这一行应该干了6年左右了，6年半是吗？干了6年了，我现在绿泡泡里面有10多万、20万，应该私域应该有，所以我还是会卖，我可能在私域卖一卖啊，包括就是说你们还想买呀，就我还是有销售人员店里去卖我的这个猫，但是我的量会缩小，而且小而精，去做更精品一些的猫，这是目前的想法。包括我为什么要去东北呢？其实在没去东北之前，活体就已经很难受了。但是为什么要去东北？因为我不死心，不甘心。毕竟干了6年，你一个事情你干了6年，你们每个人都会这么干。然后这一次我去了1次东北，沈阳，我去到源头了也好，去到那个什么也好，哎，没干起来，那行，那我死心了，那我不执着了，我也不纠结了，我回来了，好好干我的别的事。好，你们对于用品有什么你们自己的看法呢？我是觉得用品会比活体好得多，因为活体的复购率不高嘛。我们卖的用品一般能拿到的价格，能给别人都是比较合适的价格，外面大部分都是拿不到的一个价格，然后它的一个复购率很多。只要我们把这个选品这方面做好，然后价格这方面做好，就还是上升的一个高度还是挺高的。那完全没问题，我可以能谈到好的机制，因为首先我们自己有自己的主播团队，然后包括我自己也能带，所以销量也是有的，所以能谈到一些好的东西。
原来收猫你得跟各种养户去谈价，还得担心它那个质量好不好啊，反正各种健康方面的。但是买卖用品你只需要找大牌去合作，挑大牌的品，完了跟他一个人谈就完事了。现在是我们跟他们谈，就相当于我们是客户，但他们卖用品谈价方面选品方面是很便宜的，而且不需要担心出大的售后产。小金呢？我觉得本身我们以前卖猫的话，我们也做了这么多年了，本来这样收猫做的也是个口碑嘛，所以觉得我们做用品方面的话，信任度给客户也是很高的。然后的话，我觉得用品也是一个新赛道。我觉得也是挺有信心的，也可以学到更多。你是因为看我播的那一场有信心，还是说没有播那一场有信心啊？看你播的确实有信心，就是看我播了之后你就有信心了。对 ，OK， 就整场都非常激昂。大概就这些样，我觉得这就是我们目前我的一个想法了，给各位精神股东们汇报一下，包括你们评论区问猫砂的呀，还有各个品牌的猫粮啊，我都会陆陆续续去谈，一定是要争取到给大家谈到最低的一个机制。最后再给你们说一句啊，活体不是不做了，这是我的铁饭碗，我必须还不能就是说抛弃这个铁饭碗，活体还是继续干。理解了，评论区给我扣个1，好吗？我有点后遗症，我直播的，理解了吗？理解了，扣个1，好吧？好了，今天视频就拍到这里。我的slogan也是吧？壮实说猫，做一个有温度的猫贩子。拜拜。